有一说一，今天这个虾酱焗虾仁吃完之后，那个鲜味啊，比坐在泰国餐厅吃还更过瘾。首先准备一盘剥好壳的虾仁，中间开个背，加点料酒、胡椒粉和这个虾膏酱。它里面主要的成分是虾米，所以它做出来的菜是又香又鲜。最后加点淀粉和花生油，砂锅里放入五花肉煸香，倒入姜葱蒜，还有一点点豆豉炒香。另外再加半包这个虾膏酱。炒出香味之后，就倒入虾仁，盖上盖子，淋入一圈花雕酒，焖个3分钟，打开盖。不用我说，光是看卖相你就知道它好不好吃了。